远远躺着睡得跟死猪一样。远远棉袄都要被你怕臭了啊，臭汤圆。天冷了啊，从早睡到晚，从早睡到晚。啊，我给你挠挠挠挠，挠挠。挠完了，舒服了啊，继续睡啊。猪汤圆，这什么姿势啊？这两个爪子趴着啊，那个爪子呢，趴里面去了，呆萌。小月儿，汤圆圆。棉袄暖的真热，小火炉啊！醒啦啊，醒啦，暖暖手，肚子给我暖暖手。得摸。看你这大肿脸，看你那爽歪歪的小样，爽死了。对吗？嗯。起床吧，月月，啊，伸个懒腰，又睡了。